每一天早晨都在做着痛苦的选择。早晨刚收到的9片华硕主板，是先修电脑店同行发来的带眼睛的华硕 B650-A 主板，还是已经过了保的华硕带眼睛的 Z590-A 主板，还是这个长得小但一点都不便宜的华硕带眼睛的 Z790-I？ 每一天都这么痛苦的选择着，所以咱们今天修笔记本。因为兄弟问我，海哥，为什么笔记本不能带电清灰？为什么带电清灰后的笔记本再开机就会冒一股烟？其实我也不明白，你们为什么不按套路出牌？插上电源，本子的基本的待机电流也烧没了，不仅不开机，而且还不充电了，待机的3.3都已经烧没了。有兄弟问我，这本子就这种故障你也接呀？那到底为了什么呀？5星 VIP 上将麦克阿瑟曾经说过，消费时就不要比价格，喜欢了就不要后悔，爱了就不要去猜疑，就是不点祭司了也不要去诋毁，所有的一切都是在为自己的选择在买单，更不要后悔对任何一个祭司的好，哪怕有一天你选错了祭司，哪怕是被辜负了，也要多从自己的身上找过错。大三篓子给修过的地方做个夏日清扬 SPA， 再次开机，电流表像脱了缰绳的野狗一顿狂搂，戴尔的本子已经亮机，放到一边，进入系统测试阶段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华硕，明天修华硕吧。再来看看微星的这个主板，微星的 B760迫击炮，你们看这还用我用语言去表达吗？兄弟说了，海哥尽量修上吧，不希望自己的人生第一台电脑就留下些许的遗憾。那问题来了，遗憾是什么？香蕉王子奥德彪曾经说过，遗憾是初见少年拉满弓，不惧岁月不惧风，可终是香蕉黄了，吹醒英雄梦，生活磨平了少年心呢。可我更觉得遗憾是好梦由来醉意醒，辞别再无相见日，一别相见无归期，相见只在夜巴黎。这回小绿帽子狠狠地给他戴上，小绿硬盘时刻准备着家电开机。显示器已经亮机，进入系统测试阶段。不仅白天修电脑，晚上还要加班装电脑。那这么卖命的挣钱，钱都到哪儿去了呢？我承认，确实有一部分交电费了。那挣的其他辛苦钱呢？我连干了6瓶白的，我还是没有明白钱到底去哪儿了。一段情要埋藏多少年？